现在我们来简单回顾一下《金刚经》在说什么。佛说《金刚经》源自于佛的大弟子须菩提问的一个问题，即刚发心求取佛果的善男子善女人该怎样安住在佛的知戒道上，怎样降服内心的烦恼妄念。佛从下面几点做了开示，因为这几点是弟子们当下修正必须面对的问题，也是最容易执着、最容易在知戒上出错的地方。第一点，首先发愿普度众生。因为一个人要发愿成就佛果时，应该知道自己是要回归到生命的源头，而站在生命的源头看，我们的心是包含宇宙万物的。故当一个人发愿成就佛果的同时，也意味着是要发愿普度宇宙一切有情众生，内外一如。所以站在佛果位看，大乘菩萨发心求佛果，首先应发愿平等普度三界六道一切有情众生，要为救度众生出轮回而成佛，不能只为自己。这个发心是修正的方法，目的是从发心开始就要破我执。如果我们无法理解自己的心包含一切众生，那试想一下，我们的心有时会慈悲的像菩萨，有时会愤怒、嗔恨、嫉妒像修罗，有时又渴求圣洁、崇敬、完美像天人，有时被身心的欲望吞噬，不再有任何做人的底线，随心所欲像畜生。身心痛苦时像地狱道众生，对食物或情感饥渴时像恶鬼道众生，对名利情执着贪婪时痛苦不堪，也不懂舍弃放手像人，住在禅院中享受光化境界时像色界天天人，住在四空定中像无色界天人。所以观我们自己的心时，具有三界六道一切众生的现象，所以度自己出轮回、度自己成佛，也同时等于是度六道众生的心。所以佛一开始说，一切众生之力，若染身、若胎身、若湿身、若化身、若有色、若无色、若有想、若无想、若非有想、非无想，我皆令入无余涅槃而灭度之。我们的心识中涵盖一切有情众生的心识，我们成佛其实是令一切众生入无余涅槃。众生无量无边，我们的心识现象也没有止境。现在我们要回归生命的源头，那怎样安住修行道上没有烦恼妄心杂念呢？佛在经文中告诉我们，我们只需要不着三界六道一切相就可以安住，就可以没有烦恼障碍的顺利回归，就可以见到我们的自信如来了。但生生世世习气欲望的牵引，使我们升起许多分别认知执着，心识中六道众生的种子促缘即发芽开花结果。刚开始修正佛法，我们似乎对这些缘无能为力，佛便告诉我们要不取于相，如如不动。不管是身心中升起的欲望觉受，还是身心外六根所见所闻，六根所感知分别的一切，都不应被他们转，将他们先看成是幻境。就像你要离开一个地方，你一定不能还抓住一个地方的某些东西不放手，那你就无法离开半步。而现在要离开三界六道是你的心识，故心不能有牵挂执着任何东西。三界六道的一切都像路过的风景，寥寥分明，但在你心中却是幻境，不需执着取舍，更不能粘着，绝不放手，否则你的心就无法安住在佛的见地中回归源头了。佛在经文中重点胁迫人力要成佛最执着的四相，即我相、人相、众生相、寿者相。我相是对自我的认知，
认为这个不断生灭变异的身心即是自己。这个自我的像是大家挂碍的，它的每一点觉受都牵动我们，令我们升起贪嗔痴慢疑，留在人道。人相即是指对他人的分别认知，比如美丑善恶等，然后升起种种见解取舍觉受，升起种种烦恼与不自在。我们管不住自己，还想占有控制别人。众生相呢，即我们认知的三界六道有情众生，我们认为这些众生各有各的相貌习性，故被他们的差别相转，不能平等对待一切有情。而且大多数人的众生相其实是一个广大时空的想象，除畜生道外，其他道众生看不见，似乎只存在于我们的习气种子里。我们被自己的习气欲望迷惑牵引，就是被三界六道一切有情众生占转。受者相是人追求的目标，每个人都爱惜生命，都惧怕死亡，都想长生不老，这是人力着万物的生灭相，有固定执着的时间空间观念导致的。着生死相的人，即使追求佛的涅槃境界，也是想不再生灭。佛说，现在善男子、善女人要发心回归生命源头，那不能安住、牵引他们无法回去的，首先有根本的四种现象，即我相、人相、众生相、受者相。先把他们看成虚妄不实，先从这儿放手。所以在红尘中，菩萨自度利他，度实无我，无众生可度，要先有这样的见解。第二点，佛谈到了大乘菩萨的出离，不住相，不失一切。不失是大菩萨修行中破自我的最快方法。菩萨要成佛，首先应有的就是出离心，既要能舍离身心内外一切，即舍离三界六道。如果你还留恋三界六道一切，怎么回归生命源头呢？那只能在三界六道流浪了。怎样舍离呢？不失舍离时，观一切都是梦幻泡影，无得无实，这叫不住相不失，不住相舍离。因菩萨只要认为自我实有，不失的一切实有，那这个不失只是人间善业，只能得善报，无法成就佛果。而且菩萨在布施中就会感受到付出、失去、牺牲、奉献，就会走得异常艰难，烦恼痛苦不断，很难安住在如来的知见道上，顺利回归生命本源。故大菩萨的出离心是指三界六道一切虚妄不实来修布施，来舍离，这才是真正的出离。这样布施的功德才是满虚空遍法界，才能令众生从轮回幻境中觉醒。在现实的修正中，如果一位行者真的了知身心内外一切都是虚妄不实，也就没有什么不能舍离了。但大部分行者是先有这样的见地，慢慢修布施，从不舍到舍，从舍不求回报、不求理解中，功德逐渐圆满。当贪婪得失心终于尽时，才能知佛说的一切虚妄，原来所有一切的美丽、价值、作用、意义的，都是你着相的心赋予的。所以不住相舍离是菩萨的修正方法。菩萨在与佛的正知见对峙舍离造成的得失心的过程中，功德逐渐圆满，慢慢从三界六道的幻境中觉醒了。第三点，佛谈到一个人要发心成就佛果，执着佛相不能借自信如来，即行者不能在意境中将如来固定认为是任意形象，而努力变成他的样子。如来在时空中示现种种相，但所有的相都是为了度众生随缘示现的。如果你现在要发心成佛，就应见到每位众生本有的佛性，才能称真正见到如来，不是令自己变成一位如来在时空中示现的样子。如果是那样，天界有神通神变的众生直接变成佛的样子就可以了，不需要修行了，但那不是成佛。
如果在你心中佛有固定的样子，你也无法了知如来的境界，无法成就佛果了。如果你能了知所有的相虚妄，不着自我的相、众生的相，也不着佛相，那你即可知你及众生的本来面目都是如来。我们刚开始修正，因为心中不平等，有种种差别相，故有众生相，认为自己是凡夫众生，心中会有一个意境中要变成的佛相。这样圆满佛果，便成为一个从凡夫相变成一个佛相。佛告诉众生，所有相都是虚妄的，你要回归生命的源头，不能有自我的凡夫相、众生相，当然也不能有一个要成的佛相，否则你无法成就。当你真的离所有相，不执着所有相，即会见到如来。第四点，佛谈到一个人要发心成就佛果，还不能执着佛法相，也不能有非法相。佛现在为我们说法，如饮病与药，病不同，药也不同。我们病好后，药也应舍。如果我们无佛相、无我相，就不会有说法和闻法者，也不会有法相，不应该有得到佛法或某一种法是佛法的知见，但也不应理解成佛否定了一切，说一切虚妄，佛法也虚妄，不需要学习修正佛法，不需要功德，就可以从宇宙万象、从轮回这幻境中觉醒，或认为无法可以止学习，这又着了非法相。如果执着佛法的相学习佛法，心识中只会增加许多佛学的概念文字，多加分别之见，是无法回到如来果位境界的。佛在说到不应着法相、不应着非法相时，开始说，如果众生头脑中装着很多破相的之见，而不是马上听完佛说法后放下执着即着了法相，或放下执着后又执着他学的那套法是真正的佛法，他得到了佛法，这样对法的执着和有所得心，就像一个人过了河背着船上岸了，只为了知佛在说什么。第五点，佛谈到一个人要发心成就佛果，意境中不能有果位可得，佛讲法也无定法可讲，即一个人虽不着佛相了，认为佛无形无相，其实着文字相的人无形无相也是一个相。如果一个人不执着佛长什么样子了，进一步不能认为有个无上正等正觉的果位可得，因为成佛是放下所有的所求心、所得心。如果行者认为无上正等正觉是一个可获得的东西，不管是一个境界或是圆满的正量，所求心、所得心始终无法停下来，即也永远无法在当下回归到如来的真空之境中，也无法成佛了。佛说，我平时为大家说种种法门，并没有一个定法叫佛法，佛说法是安立于无我、无人、无众生的基点上说法，不可取、不可说，是对应每一粒众生的执着随机施教的，因众生执着不同，说出的佛法也不同，根本就没有一个固定的佛法可得可取，不是我一个人这样说法，其他圣人也一样。佛在说完一般善男子、善女人刚发心想成佛最易产生错误的地方，这几处如没有佛的正知见，所有的修正就不是行菩萨道了，当然无法成就佛果。在现实生活中，大菩萨与凡夫众生一样，做世界一切事业善行，但因为菩萨在佛的正知见指导下去做，就可出轮回苦海，成就佛果。而凡夫众生如没有佛的正知见指导，不管做什么，即使做慈善，有时候也会掉进烦恼虚妄的苦海中，最多得些人天善报。第六点，佛更贴近眼前闻法弟子的修行状态来说法。《金刚经》开篇提到佛这次说法，闻法的有大比丘众1250人，那这些大比丘很多有出国到四国阿罗汉的正量，而且没有证入出国到四国境界的善男子善女人也会以他们为榜样，
努力想证入他们的境界，怕弟子们用有所得的心求取果位成就，而不是通过放下分别执着获得。所以佛就一一提问须菩提，从初果到四果有无果位可得？当然前面已谈过无我相、无人相、无众生相、无佛相、无法相，当然也不会有阿罗汉的果位相。须菩提一一做了回答，说并无果位可得。佛又用自己举例说，昔日我在燃灯佛处学习，也没有得到任何法语果位。所有这些对答都是在破弟子们的有所得心，因一切相虚妄，但众生闻听后，这个一切相范围太大，佛又落实到具体的四相上，比如佛相、佛法相、阿罗汉相，这是佛弟子们马上希望得到的相，而且在意境中以执着的相。其实这些相与凡夫众生着的我相、人相、众生相、寿者相并没有不同。在日常生活中，佛肯定试过阿罗汉的每一个果位，只是代表修行中破了某些执着，暂时得到了一些普通人无法有的境界和正量。但众生本来是佛，我们应安立于这样的知见上来学习修正佛法。那修正中经历的一切都是梦中事，不管获得什么还是放下什么，但不要因此轻视四果阿罗汉，因为他们的正量使他们拥有了从梦中更快觉醒的能力。第七点，佛说完阿罗汉果位后，又谈到了菩萨的功德相。在刚发心的善男子、善女人眼中，菩萨行入世界、出世界一切善法，净化自心以及他人，普度众生，做一切护持佛法的功德，叫庄严自心或他方一切佛土。佛说，本无我无众生，世界万法平等，佛土本自清净，故菩萨行即无所行。发心成佛的人，不能执着菩萨行以及大如须弥山王的菩萨功德身相，否则仍会是心有所住，无法回到如来果位。菩萨应不着一切相行一切善法，也即无所住生其心，此时菩萨的功德才能回归空性，才能成佛。在现实生活中，不执着菩萨相、功德相，佛不是说不需要行菩萨道，不需要功德圆满，只是要带着佛果位上的知见来做，这样你才能很快就具有佛圆满的功德品质和正量，因为你本来是佛。第八点，佛告诉弟子们，发心成就佛国，一直小到一粒微尘，大到三千大千世界，都是虚妄的，这样才能安立于无所住的境界中，行菩萨道而无所行，生一切心没有生处、灭处、住处，这样回归如来果位才会安心，才会无烦恼、无妄念。第九点，佛破的是弟子们心中的佛的功德之相，三十二相、八十随行好，也是刚发心的弟子们易追求贪婪的形象。虽佛说一切相虚妄，但弟子们不一定马上就能把这个功德之相从心识中消除，人可能会有所求有所得，而且如果知道这个圣相是菩萨礼节行菩萨道、行布施忍辱的结果，会升起